生财有道，致富从这里起步。大家好，我现在啊是在黑龙江省伊春市的五营区，这个地方啊是小兴安岭的腹地，四处都是巨大的松树。哎，今天来呢，我领大家先看看这个，这是什么？松塔，我还真是第一次见到这么大个的松塔。这个呀是红松的松塔，里面的松子儿真的是又香又甜啊，你知道吗？这些松塔全是一位大哥从这棵树上扔下来的，就好像头顶上落雷一样，啪一个，啪一个。大哥站在十几米、将近二十米高的树尖上，在摘松塔。我刚才观察了一下，本来还想上去来着，我觉得我够呛，上不去。他们真是厉害。但是你知道吗？在这个小兴安岭里面，有一种小动物，摘松塔、爬松树的本领绝对不次于他们。这种小动物是什么呢？黑龙江省伊春市位于小兴安岭腹地，全世界一半以上的红松分布在这里，是著名的红松故乡。每年松塔快要成熟时，当地都会组织专人上树打松塔，而这松塔里的松子不光人们爱吃，也是栖息在林子里的小松鼠最爱的美食。山林里的松鼠很多呀，窜来窜去，活泼乱跳的，不好抓呀，抓不着。天哪，这些小松鼠太灵活了，在松林间蹦来蹦去，很可爱，我特想近距离的观察一下，但是我抓不到啊，它们那么灵活，怎么办呢？我听说啊，在咱们五营区有一位年轻人，小松鼠都听他的，他是谁呢？就是我们今天节目的主人公王建威。嗨，大家好。六宠物常见，可六松鼠的还真是头一回见。虽然这林子里有很多小松鼠，可能像这样和松鼠亲密相处，绝对不是一朝一夕能够做到的。看了半天啊，在旁边就看着王建威这个玩松鼠，简直是出神入化。这些小松鼠特别的听话。这只小松鼠叫什么名字？叫乐乐。叫乐乐是吗？对呀。我刚才看它在你的从这个手跳到这个手，它这么听话呢？对呀，有松子。有松子。嗯。像你这样这么听话的乐乐，它得训了多长时间？这个松鼠有一年多吧，然后从三十多天我就开始训。来，乐乐。啊，训一年多就能这么听话呀？跳了。乐乐，跳，过来。啊，他还是害怕。嗯。来，过来。哇，你看。给你，你拿松子仁。我拿松子仁，到我身上来是吗？对。小王说，驯化小松鼠主要靠的是耐心和爱心，每天都要抽出一两个小时陪伴它。遇到小松鼠心情不好时，要及时抚慰它。时间长了，小松鼠自然会非常信任你，愿意跟你玩耍。它开心的时候呢，嗯，你要陪它一起玩。它不开心的时候呢，你要安慰它。打比方说打雷了，它特别的害怕声音，啊，然后摸着它，哦，然后呢哄它睡觉，顺顺它的毛，哄它睡觉。对，现在这不就是哄孩子吗？对呀。把这个吃完，你看它到不到我身上来？乐乐，乐乐，乐乐，来，松子，跳跳跳，乐乐。你跳，你怎么这么不听话呢？
意识到可能是衣服颜色的问题，我们的记者马上脱下了外套，不知道这次能不能成功呢？还有，不要后退了。啊，太好玩了！哎，你知道你被小动物信任的那一刻，心里头就觉得其实是很幸福的，你知道吗？聪明可爱的小松鼠可谓是人见人爱，近几年很多城市上班族也喜欢把它作为宠物饲养，逐渐成为宠物界的新宠。最好玩的状态吧，就是每当那个就是我没下班，门一打开它就出来了，就着急出来。啊，着急从笼子里出来。对对对，在这里边就是上蹿下跳了那种，就是有时候在这那个就是它的后腿就挂在这笼子上，啊，就在上面来回那个打秋千那么玩。松鼠天生喜欢运动，饲养时要给它提供充分活动的空间，笼子越大越好，否则松鼠会因为没有足够的活动量导致发育不良。他说魔王如果从小养的话，还是说挺跟人比较亲近的，也是经过各种比较吧。金花就完全是难以驯养，因为金花很多都是野生，直接就是成年了拿出来的，特别难驯养。对，他那从小养起来就是你可以摸啊，可以碰啊，他就即使咬你，他也不会下狠口。王建威的松鼠养殖场坐落在武营平山林场，这里是个只有几十户人家的小山村。这个占地100多平方米的大笼子里，存栏将近400只种松鼠，每年销售宠物松鼠1000多只，利润在10几万元，这在武营当地算是非常可观的收入。而6年前，22岁的小王原本在河南郑州打工，怎么会突然跑回这大山里养起了松鼠呢？就是兜里有两个闲钱了，就是我寻思买一只比较可爱的宠物吧，完了我就搜一下子，就是咱家乡有什么呀，叫小松鼠吧。王建威当时在郑州一家酒店做采购，闲时想养一只小松鼠做宠物，在上网浏览时，他无意间发现了一个非常新颖的名字，引起了他的好奇。我当时看那个松鼠上面写的是魔王松鼠，哎，我寻思这个松鼠肯定就是说很厉害很好，但是我一看的时候，跟咱说的是，这不就我家山上的灰狗子吗？一模一样，长得都一样，都是黑色的。很快，他就在花鸟市场买到了一只魔王松鼠，工作之余陪伴小松鼠成了他最大的乐趣。而让他没有想到的是，这之后卖松鼠的那家宠物店老板总是打电话找他帮忙。又是这个老板就问我，哎，你那山上是不是有野生松鼠？我说有啊。他说你能不能给我抓一些？忙活了一阵子，野生松鼠一只没抓着。慢慢的，王建威也开始琢磨，这小松鼠既然在宠物市场这么受欢迎，自己能不能搞松鼠养殖呢？早有辞职创业打算的小王很快就做出了决定。那年的春节啊，王建威从郑州回东北老家，没有选择坐火车，而是选择了长途汽车，辗转了3天啊，才回到了伊春。这一路的辛苦，目的只有一个，就是要把那只松鼠带回老家。回家之后呢，他迅速筹措了1万元钱，以每只330元的价格，从别的养殖户那里呢，进来了35只松鼠，开始了他的养殖生涯。但是啊，当时的他不知道的是，就是这么一个仓促之间的决定，却让他吃了一个不小的亏。感觉有一种上当受骗的感觉，但是也不懂嘛。就是说，按现在来讲，他这个二窝鼠，他就是没有一窝鼠这个繁殖的好。由于没有养殖经验，第一次引种花了买头窝鼠的高价，买到手的却是产崽率低的二窝鼠。二窝鼠呢，它本来生的就晚，所以说性成熟周期它就晚，所以说二窝鼠生的慢，所以说二窝鼠要经过1年半的时间它才能生崽。当初王建威突然放弃郑州的酒店工作回乡创业，选择的还是自己并不熟悉的松鼠养殖，原本在父母亲朋看来就是不靠谱的事情，现如今又发现这批松鼠1年半以后才能产崽，王建威很长一段时间出门都有一种抬不起头的感觉。我特别要好的同学，都说的大威呀，你这松鼠啥时候能下崽啊？我家儿媳妇都给我生孙子了，你这松鼠咋还不下崽呢？那段时间，王建威没少被周围人嘲笑，虽然一直投入不见产出。可他坚信，只要对这些小松鼠好，一定会看到回报的。特别是在饮食方面，小王从来没有亏待过这些小家伙们。
看我身后这笼子里的松鼠啊，他们一上午就不停地在跑，不停地在跑，好像在玩杂技一样，又像急行军。那他们为什么就不停地在里头翻腾呢？这一上午？因为饿呀。饿是吗？啊。那等什么呀？赶紧喂吧。你看这瓜子好的，就比那个商场里袋子里卖的那个瓜子都饱满，粒粒饱满啊。而且，哎，他这还有这个苹果，这苹果是。补充水分和维生素。哦，那我也能吃了。能。嗯，特别甜，真的好甜啊！走吧，走吧。在人们的印象中，小松鼠爱吃松子，可这人工养殖的松鼠，要是顿顿喂几十元钱一斤的松子，小王肯定是吃不消的。他发现这颗粒饱满的葵花籽，小松鼠同样爱吃。按一个笼舍80只松鼠计算。一天喂两顿，一顿两大勺瓜子儿就够了。平均下来，一只松鼠每天的饲料成本只需要0.2元。看，我发现这儿有一个特殊的东西。天哪，这是一块动物的骨头吧？对呀。这个骨头你是用来干什么的？它难道吃肉吗？它不吃肉。啊。但是它可以用这个骨头来磨牙。哦，磨牙。对呀。我明白了。而且除了骨头，还有。山核桃，这也应该是用来磨牙用的吧？对，磨牙。哦，听见声了吗？咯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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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接着磨，行。它在磨牙。你看他们那个核桃刻的。太可怕了。松鼠是啮齿类动物。牙齿如果不磨损，就会不停地生长，如果长到无法闭合，就有可能活活饿死。所以如果在家里养松鼠，一定要给小松鼠准备磨牙小零食。王建威在最初的一年半时间里可谓是度日如年，每天都在松鼠笼舍里悉心照料，盼着松鼠宝宝早日出生。终于在第二年冬天，小王惊喜地发现有一只母松鼠体态发胖，有怀孕的迹象。他赶紧把这只松鼠转移到单独的笼舍喂养。然后给它拿出来7天，我记得非常清楚，感觉它快生，拿出来7天我发现肚子怎么小了呢？然后按咱人的正常思维吧，它这个自从生完崽以后，就是说所有就是说这个雌性动物它应该有乳头在外边露着，但是这个松鼠它乳头没露。看到这只松鼠的大肚子不见了，却没有哺乳的迹象，小王判断可能是假孕。他当时有种被愚弄的感觉，又气又恼，于是随手把那只母松鼠又放回了大笼舍。后来第二天早上我一想，不对呀，然后把窝盖一周，手摸到窝里边一摸，4个冰凉的小崽，当时欲哭无泪，特别难受。他看着那几个小鼠捧到手里，那眼泪都下来了，完了就说这妈呀，这哪是我的松鼠不下崽啊，这不是让我给活活的糟践了吗？花了1年半的时间啊，这些松鼠终于下崽了，可是却因为王建威自己经验不足呢，把这些小松鼠活活饿死了。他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啊，懊恼的好几天都吃不下饭去。你说这件事情呢，其实也暴露了王建威自己在养殖松鼠上知识匮乏的一个情况，于是呢，他就花600块钱报了一个班，报的什么班呢？蛋糕烘焙班。哎，他不是养松鼠吗？学蛋糕烘焙干什么呢？王建威花了1个星期的时间，每天去学习如何烘焙正宗的戚风蛋糕，学成之后还在家里置办了全套的烘焙设备。他做这么多蛋糕，到底是为什么呢？你别说，还真是特别标准的戚风蛋糕。看来小王，你这个烘焙没有白学啊。对呀。我尝一块啊。吃吧。嗯，好吃好吃好吃。好吃吧？哎，好吃。哎，你别吃了。嗯。你别都吃了，这是松鼠的口粮。啊，这是给松鼠吃的是吗？对呀。那我还是别从鼠口夺食了。我们去喂它吧。可以，好。啊、走。走。这松鼠太奇怪了，吃蛋糕，我这头回听说。哪一个？这个哈、啊嗯，来，我都疯了，你看，全都疯了，来，马上就有了，乖，你先进去吧，我有点怕。来，嗯，然后一起。
进来，我们要把门关上。进来。我是要是不进来，我们不敢关门。来嘛，来嘛。哇哇哇！我相信，相信，相信。好，哎，把门关上，然后。哦，它是双保险。你关。行吗？行吗？哎，开饭喽！走了，开饭喽！天哪，开饭！进来以后觉得突然间安静了很多，因为他们都被这个蛋糕吸引了。你看，像开会一样，每人一口，太可爱了。你可以摸摸。我能摸吗？现在能摸，我告诉你怎么摸啊。啊。哦，顺着尾巴往前捋。对，然后就这么摸，然后呢、啊，摸的时候注意点。咱可以摸摸这个黑的，这个、黑的比较温顺。啊，好可爱。通过上网学习，王建威了解到，松鼠的饮食中必不可少的就是蛋白质。野外生存的松鼠可以通过采食昆虫补充蛋白质，而人工养殖的松鼠就要多给它们补充牛奶、鸡蛋等营养，这样小松鼠的毛色才会光泽漂亮。除了学习烤蛋糕啊，王建威还学了不少松鼠的养殖技术。你还别说，这些小松鼠特别给面子，一窝一窝的开始下崽。这一下王建威可以说是高兴极了，恨不得天天和这些小松鼠待在一起啊。他天天看，天天看，怎么都看不够。可是看着看着就看出事儿来了。松鼠妈妈跟很多哺乳类动物一样，当刚出生的幼崽被发现时，它就会产生强烈的不安全感。为了给小松鼠找到安全的新家，要叼着它们到处换地方。折腾几次，小松鼠娇嫩的皮肤很容易被母松鼠尖利的牙齿误伤致死。这之后，小王就不敢接近小松鼠的笼舍，直到有一天，小王发现有一窝小松鼠都神秘地消失了。小松鼠究竟去了哪里？小王仔细回想，并没有发生什么特别的事情。难道是和几天前的一次争吵有关？王建威，听你喊啥呀？喊我干活呀。咋的了？让你闭嘴，你不闭嘴啊？你就不闭嘴。你就闭嘴，你就闭嘴，你就闭嘴。你不干呀？你就不干，不许找他。小王说，自从他开始养殖松鼠，家里的活就顾不上了，为此两口子没少闹矛盾。小两口在笼舍旁争执了好一会儿，妻子离开后，小王就发现笼舍里的松鼠有些异常。这个松鼠就像受了惊吓，就是说有句话讲得好，就是踩着尾巴了，就那种感觉。虽说看到松鼠异常跳跃，当时小王正在气头上，也就没有多在意。直到几天之后，小松鼠陆续消失，他才恍然大悟，松鼠妈妈听到争吵声产生了应激反应，这才酿成了悲剧。搬家他需要就是带着他那个幼崽，就是叼幼崽逃离，然后他就只要一破皮见血，这母松鼠就以为他的小崽不健康了，出血了，所以说母松鼠会把那个幼崽吃掉。松鼠的繁殖期在每年的3月到6月，本以为错过了今年的繁殖期，看不到刚出生的小松鼠了，可小王的养殖场里却意外地降生了两只小松鼠。各位，今天真的非常荣幸，我们来拜访一下松鼠的小宝贝，在哪儿呢？箱子里啊。在这里头是吗？对呀、啊。那我们能看一下吗？不行，你先敲门。啊、哎呦，真有礼貌，还先敲门。小宝贝在家吗？在家，开吧。然后怎么开呢？告诉你。啊。我怎么看你要掀房顶呢？敲门吧，啊，是有原因的，啊，就是说这个松鼠，啊，就是说你要突然一掀竹盖，它容易扎窝，知道吧？敲门了，它听说这个动静，咱敲门声了，是给它一个警示，对，它心里有个准备，然后再去掀这个房顶，对，敲完门就掀房顶，我这到底是有礼貌还是没礼貌？来来来，哎，啊，天哪，看到了吗？就直接把它拿出来就行了是吗？对，拿出来就行。好小好可爱，那是吃奶的小松鼠呢吧？没断奶的吧？没断奶的。其实没断奶的小松鼠。没断奶啊，我这样拿一下啊，感受一下啊，我手弄住啊，弄个小坑把它捂住，好小啊，好可爱啊，现在简直太可爱了。萌吧，特别的萌，你看。经过一段时间的观察，王建威发现大部分松鼠都能好好的抚养自己的子女，可是也有这么几个妈妈不负责任。
用王建威的话说，就是只下蛋不抱窝。生完了小松鼠以后，他就天天出去玩啊吃啊，把自己吃的挺胖。可是小松鼠个顶个的又瘦又小，这可怎么办呢？摊上一个不负责任的妈妈，应该怎么管理这些小松鼠呢？它是森林里的小精灵。哇啊，太好玩了！它是地道的东北小伙。哎，你别吃了，你别都吃了，这是松鼠的口粮。给松鼠喷香水，找后妈。反正咱家母鼠多，这个不行换那个，后妈有的是。奇招频出，怪招不断，看他如何让松鼠从宠物变成财富。敬请收看今天的《生财有道》。王建威发现，有些松鼠妈妈管生不管养，贪玩不顾家，看着一天天消瘦的小松鼠，可把小王急坏了。我发现他不负责任以后吧，我想这个玩意儿能不能找代养妈妈。小王听说给他们喷香水能让松鼠妈妈分不清小松鼠是自己的还是别人的，就会一起抚养。可是这个办法看似巧妙，却很容易出现另一种后果，那就是松鼠妈妈连自己的孩子都不认了。于是这个办法很快就被王建威抛弃了，他开始琢磨能不能把被动送养变成主动认养呢。比如说在那个母松鼠呢出窝的吃食的时候，我把那个幼崽放在食盒里，如果这个松母松鼠呢看着这个幼崽不紧张，以为是它的孩子，自己叼到窝里的时候，那这个母松鼠就是说哺乳这幼崽的几率啊，占到90%以上，因为它以为是它自己的崽子掉了，它拿回去的。如今王建威的松鼠养殖已经初具规模，存栏的种松鼠将近400只，他又开始尝试不同品种的松鼠繁育。那你给我介绍介绍，这些都是什么？你看我身后4个笼子，这三个就是说咱俗称的魔王，就是这三个都是东北灰松鼠，对，只是它的颜色不同。对，其实仔细看一下，这个就是那个黑灰色，对，这个是三色。三种颜色，尾巴、背和腿，还有肚皮。肚皮哦，三色。背上一种颜色，腿上一种颜色，肚皮一种颜色。对，这是红魔。红色的。对，那你看看。你看，它就是我印象当中这个最传统的那种松鼠，身上一种那种红色发亮的颜色，而且很可爱。这是红魔，对，也就是说这三只其实都是魔王松鼠，对，但是颜色不同。对，这只雪地松，它跟那个红魔又不一样，它也是一种红，但是它发金黄色。对，而且它的尾巴是白色的。对，你看，特别的可爱。对，这些松鼠根据不同的品种和品相，价格在200-300元到1000-1000元不等。为了让更多的人知道他的松鼠养殖场，喜欢他的松鼠，王建威建立起了自己的网站，通过网络把自己家乡的小松鼠推销出去。远在江苏南通开宠物店的小黄，这次已经是第三次专程赶来进货了。我看了他的养殖场，跟人家比，他的松鼠确实好，确实个头大，毛色比较好，价格也公道。当时那时候我就决定跟他合作。经过6年的坚持不懈，王建威的松鼠养殖已经从最初的35只发展到现在的年出栏量1200只到1500只，年销售额20万元，并且与哈尔滨、山东、上海等地的客户建立了长期的供货关系。